会带来经典歌曲，为晚宴活动炒热气氛。线上英语教学平台成立满20周年，跟上 AI 热潮，宣布世界第一位公民机器人苏菲亚将成为第一位 AI 人工智慧老师。I hope my existence and the groundbreaking work we do together can help more schools embrace technology in classrooms in order to prepare our next generation for the brave new world.机器人苏菲亚与线上英语教学平台董事长畅谈科技与教育的趋势，看好线上英语学习商机。本土线上教学平台在台深耕20年，目前市值已达20亿美元，未来将持续深耕大数据及人工智慧的运用，目标是要实现孔子因材施教的教育理念。AI 在这个当中扮演非常关键的角色，因为它可以做到数据的媒合，并且能够通过每一次上课的真实的反馈，然后去回到系统做学习，更加精准的去预测学员将来需要学习什么样的课程。晚宴上除了畅谈科技与未来的教育趋势，活动现场众星云集，产官学界也都特地出席，众人共同见证 AI 人工智慧将为下一代的教育带来重大改变。记者王安宁、孙贤台北报道。